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就是空调界里边最帅的男人，我叫空调小哥。怪这个天实在太晒了，你看给我这头型是整的，哎呀，马上上去修个不制冷啊！这顾客热的不行不行的，给我现在都没有干劲了，我都想找个地方躺一会儿。你看胡师傅走路都没干劲，小哥说话也没有干劲，太晒了。这时候正好是中午12点半1点，哎呀，哎呦喂，这还有个，这是啥牌的这？你看这还有个，哎呀，这转的哈哈的。我老胡这空调估计也10几20年了，都老成啥呀？到楼上，到楼上，慢点啊，老人家。慢点。慢慢的，慢慢的啊。用的太不方便。是，一定要慢，一定要慢啊！你这个楼梯太陡了。比楼梯陡。就这个，哦呦，还真是，我的个妈呀！这空调最少20年了，还能用啊？哎呦，这看一下，哟呵，还真能用啊！16度，我开了，你啥情况？外面？这个外机还有点像三阳呢，老胡。老空调啊，多数可能是发柴有问题哦，检查一下吧。关键现在只有风扇在转啊，压缩机好像没转啊。这个空调其实我感觉的，哎呀，有啥修的呢？这还不如换个新的呢。但有的时候怎么说呢？每个人的想法不一样啊。这个老人家呢，相对来讲还是比较节约，比较节俭，能修尽量给他修吧。要个梯子，老人家。啊？就这个海信啊。哎。我讲这个跟三阳长得真像啊。哪个？海信啊。这个。啊？那个。哦，我还以为这个呢。这啥牌啊？这铁梯子呢。这空调2002年4月，21年了。哎呀，该换了。说归说，闹归闹，哎，人家不换呢，该修还是修。这空调多少年？这个支架就多少年。这隔壁那台是啥牌的？这也老的不成样了。那台是我的那大几个车企测过来的，那个日本的那个什么机子啊？那个小日本的啊，不是三阳，不是三阳，这不好拆啊。不好拆。那从后面螺丝下掉，然后往前翻的，前面和后面是一个整体。来，压缩机管理启动器来一个啊！管理台，好嘞。好，哎，你不下前面了，就在那侧面换。这要下片都累了。行。哎，还是这个压缩那这个电容是吧？对，压缩机启动器。坏了多少个下的呀？多，一天换10来个呢。它好有的好的，怎么会突然会爆的？这种东西它属于易损件儿，易损件。易损件。哎，对。它是温度高的原因是吗？哎，温度高也有可能。哎，还该坏要坏呀，你不坏哪有饭吃？是吧？换好了说话啊。好，开了。好了 ，OK 了，修好了。哎呦，冷气来了。哎，可以。看一下冷气怎么样？里边瞬间就感觉有风了，舒服。还有凉气啊？有凉气吗？看一下，该充的就充啊，不该充的咱也不充啊。凉不凉？还可以，那就不充嘛。有些时候充这个制冷剂就是，咱不是说逮谁充谁。虽然说我们是靠这个夏季为生啊，这个夏季确实是我们挣钱的一个季节，但是还是那句话，该充的就充，哎，不该充的咱就不充，咱也不差那点儿，是吧？咱这不差那80、100的。冷气呢，现在确实是来了，凉气还可以，打个80分吧。OK，咱上去看看效果。看水就是的。我淌水了。淌水就乖掉一样。该坏还得坏呀。我是不是又混一笔？小一笔。只够喝水。只够喝水。对。等会儿我要喝东方树叶搞一个。搞一个。空调有的时候就是这么神奇啊，就一个小配件就能让它制冷制热。哎，等会儿顾客上楼了，顾客自己去看看效果就行了，我们就不上了。这家伙爬上爬下的怪累的，本来天气又热，说话都没干劲。效果非常的完美，你看，外面那2根管子都能看出来。好。
屁。150，哎，不容易。空调我们正好出来了啊！今天晚上老人家可以睡个好觉了。那这个巷子里呢，这个20多年的空调，我发现还真不少。家家户户，这说明还都是有钱啊！这家伙20多年前就用空调了，20多年前我家连风扇都没有。行吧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啊！喜欢的记得点个关注，我们下一期再见，拜拜。